这有些蘑菇吧，它长就长个吓人样。你们说这是啥啊？这啥玩意儿啊？这是？我能肯定它肯定是蘑菇，是不是？我靠！我第一次见着这玩意儿。哎呦，长得咋那么像那个竹荪似的呢？可真吓人！这玩意儿能吃吗？啊？这还有一个。哎呦，哎呦我去！轻轻一抽就抽出来了。真的，就这玩意儿，就这个色儿，给我吃我都不敢吃。所以它到底能不能吃？看它顶上分泌这个粘液，哎呀，粘我手上了，有没有毒啊？这还有一个烂的。这天，这还有一个要冒头的，不知道是啥。过两天等长出来再看吧。哎呀！哟！看，这么大一个油膜，拍拍，哇，哦，好标志啊！把它土给它整下去，要不然进那缝里就不好洗了。你看这蘑菇，这不就来了吗？啊，我这来看看这几个坑位长没长蘑菇。自从上次长完那个白平菇，就这个4号坑，长完之后就没再出过了。哎，这下还有人说你那是插上去的，哎呀，我天哪，插上去呢，行，插上去呢，我真是服了。这人和人之间能不能有点信任呢？啊？哎呀，这几个坑位都没有啥变化呀，看来还得再等等。就是这个时候现在有点太凉了，要是热的话可能就好一些。挺好，晚餐加1。哎，你们看这老白色的点儿，是不是又是新出的马脖？这也有一个，哎，小小的，硬硬的，这种应该是能吃的吧？这怎么有个爪印子呢？真吓人，挺大的爪印子。哎，你们看这块儿。回头还能再拱出来一个马脖，这都是比较嫩的，应该是可以吃的。哇，这个大！哦，这家伙，这个小院里产马脖啊！啊！哎，这还有一个。不错，食材加5加6。哎呀，看着挺丰盛哈。这个是之前的那个白平菇，我这不是当时吃了一半，然后另一半我给冻起来了，你别浪费嘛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个妈，这块烂了，这不知道这玩意能不能吃啊？啊？能吃吧？是不是有人吃过？这个老大油馍肯定是能吃。哎，先倒上酒。先整口。哎，你们先来。哎，先来哪个呢？哎，先尝尝马脖吧啊！你们先来。你们先来，我上面撒了点盐，来，你们来啊！还行，但是不是大家说的那个豆腐的感觉呀？它这有点像鲜蘑似的，挺哏啾的呀。不是，我还寻思，我看有人留言说马脖吃起来像豆腐似的，说豆腐蘑菇味的豆腐。就是跟这个鲜蘑的口感是一样的呀，味道感觉都差不多。
不敢鲜蘑好吃，这实话，我感觉不敢鲜蘑好吃。它俩就是形状不一样，嚼起来口感都一样。说实话，不敢油蘑呢，油蘑一嚼起来的话特别的哏啾。肉嘟嘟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来你们吃这面。哎，来一口。还是油蘑好吃。最近采不着，不行就上市场收点。哎，对，到时候有急的时候，有很多那个老大姨，她就是可能采的那个蘑菇，啥蘑菇都有。哪天去收点去。我靠，闹肚子了。哎呀，也不知道是蘑菇的事儿还是喝凉啤酒的事儿。啊，上了好几气厕所了。刚吃点药。我的妈呀！得回还剩点蒙脱13，都不知道过没过期。哦，阿信，咋的了？快给我捂捂肚子，捂捂肚子。